姐妹们，在我们江西有一款大自然馈赠于我们的美食，叫酸枣。可能很多姐妹听过南酸枣糕，但是没有见过酸枣糕的原材料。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就是山上摘回来的酸枣。做出来的酸枣糕呢，它是酸甜适中，非常开胃，特别适合家里逢年过节招待亲朋好友，或者平时小孩当零食。这个做法呢很简单，今天呢我把详细的做法分享给大家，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放上2勺盐，放上清水，可以先让它浸泡10分钟左右。好了，现在已经洗了3、4遍了。锅里水开，放到锅里来煮熟。煮的时间不要太久，2分钟左右就可以起锅。你看煮了一会儿，这个酸枣呢就全部裂开了。这样裂开了呢，等会儿就很好剥皮。现在就可以捞起来，稍微放凉一点，我们把这个酸枣皮呢就给它剥掉。你看，这样就非常好剥。把这个果肉挤出来。今天赶着太阳好，我们把这些酸枣呢剥好了之后，做好了就拿到外面去晒哈。我们来尝一下，好酸呐！老板，你尝一下。我不敢吃。这个做好酸枣糕之后，它就是酸甜适中的。我们用手这样给它抓一下，因为里面呢它有一个大大的果核，把这个果肉抓出来，我们就这样顺时针这样子给它搅拌，这个果肉呢它就会凝结在一块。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果肉你看它是这种黏糊糊的哈，它是富含果胶。我这里大概拌了10多分钟，你看这个果核上面还有少许这种果肉粘在上面取不下来的，那等会儿呢有空的时候再来弄。现在我们把这些果肉取好了，放到大盆当中来。这个大盆还是刚才用过，不用洗啊。1斤果肉，我这里给它放了半斤的白砂糖，这样给它搅拌均匀。因为这个酸枣呢，它酸味比较大，可以用糖给它中和一下。做这个酸枣糕呢，有2种做法，一种是这样子，弄好了之后直接上去晒；还有一种做法呢，就加一些红薯。像我们家里的孩子啊，怕酸的，正在长牙期，又喜欢吃这种开胃的，我们可以加上一些红薯放进去晒，晒出来呢，它就是酸甜适中。提前蒸了一些红薯，把它去皮上锅蒸熟，这样就可以捞起来。先把红薯捣烂，捣烂之后倒进这个枣泥当中来，然后再给它搅拌均匀，就可以上去晒了。它是这种比较有韧劲的，来给大家看一下，你看非常好。给它倒到簸箕当中来，然后用刮板这样给它铺开。就这样，我们给它擀成大概1厘米的厚度的这种片儿。来嘞！哇，今天好晒呀！晒这种东西就是要天气好的时候来晒。姐妹们，这个酸枣糕已经晒了整整2天了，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它是这种比较干的状态，就是已经完全干了，我们才能收回去。先给它从中间剪开，再给它切成小条。这个酸枣糕啊，你做好了之后，吃上1年都不会坏，酸酸甜甜的，非常开胃。我们现在给它折叠起来，切成一小条一小条，更方便拿。大概1个手指的长度就可以了。做了这样一大盆呐。这个酸枣糕呢，它是比较酸的一款美食，上面呢我们要给它裹上一层糖霜才好吃。这个糖呢，我们可以自己去买，也可以自己打。把白糖倒进磨粉机里面来，按上开机键，按了那么几下就好了。你看这个磨粉机打出来的粉啊，很细腻，直接这样给它倒上来，这样给它搅拌均匀了，就可以开吃啦。
你看，让每一块枣糕都裹上有糖粉。来，我先尝一块，酸酸甜甜的，真的非常开胃又过瘾，一口接一口，一块接一块。这样做好了之后呢，我们拿密封保鲜袋装起来，吃上1年都不会坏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，关注小胡，每天都有不一样的味道。